每当假日来到高美湿地，总会看到人山人海的游客。上个星期六傍晚，有一名两岁女童跟爸妈还有亲友到湿地游玩，原本是要走下木栈道的，但是驻足看表演太过入神了，跟爸妈走失。热心游客发现之后，赶紧向警方报案。但是来看看这个两岁大的女童，不哭不闹，神情相当淡定，超萌的样子让远景看了大赞，真的好乖巧。叫什么名字？头戴白色帽子的小女童，水汪汪大眼看着来来去去的游客，尽管找不到自己的父母，依旧淡定地站在原地。警察伯伯跑来关心，女童才开始有点紧张，但还是没有哭闹。来，我给你抱。哦，好重哦。台中高美湿地26号傍晚涌入要来观赏夕阳的游客们，两岁女童疑似被一旁表演吸引，在进入木栈道的地方和家人走失。两岁以下的小朋友走失。警方开始带着女童透过大声公在茫茫人海中找寻亲友，但依旧没有找到，只好先带女童回警车休息。我出去好不好？来，我拿水给你喝。女童点点头，手里抱着警察伯伯给的饮料，模样真的超级萌。就在这个时候，女童的亲友才冲到警车旁，着急表示自己的小孩走失了。你的小朋友吗？他叫什么名字？我刚转身他就不见了。父母到湿地游玩时勿让孩童离开视线。辖区警方强调，高美湿地假日人潮多，走在木栈道时一定要牵好小朋友，避免走丢。这回远景耐心协助，也让民众大赞，真的是名副其实的人民保姆。记者吴翔三台中报道。